电你们！上啊上啊！我在旁边看戏，冲啊冲啊冲啊！全神贯注，还要一边聊天展现情绪。大二学生洪世家国中就开始开游戏实况，从玩票性质一路到高三暑假，全心投入做实况主。 最久超过24小时都不休息，还曾经获得50人的固定斗内。因为我看到那种蛮搞笑的，所以我有在学他们的那个讲话方式之类的。我有大啊，等下看我天神下凡啊！仿效其他知名实况主，目标就是打游戏也能养活自己。但残酷的是，一旦间断，观众就会毫不留情的离开。如果没有人看的话，开实况只能是热忱，你赚的永远不会比打工的多。 说到要赚钱，却是残酷，因此除了技术好，还得靠运气。跟观众聊天要打赏时下最夯的话题，年轻用语更是不能少。剧本在演，啊，导演是我，看能不能成功的排出来。透过玩游戏学到一些平常不会有的经验，我觉得比出去外面打工还对我来说的再好。 能从中学到什么，见仁见智。但要经营得好，包括面对镜头、口语表达，还有怎么包装行销，都大有学问。关键更是要发挥人格特质，展现自己的风格。说有一些直播主，他三句不离一个国骂，但是问题是很多他在骂人的时候，很多人就很喜欢听，很喜欢看。其实这个就是我们整个社会的一个氛围啦。 学生要靠开实况打工赚钱，却是不容易。粉丝需要长时间培养。目前实况主中爆红的也只有一成，但这一成当中有40多万名追踪者的实况主，月薪最高可以来到3-4百万。85年次的硅谷做了10年的实况主，大三就有经纪公司签约，毕业前已经有稳定收入。中午，中午，中午，对，走这边。是8点，8点，8点。 现在一个月开台160个小时，相当于周休2日的上班族，每天上班7个多小时，月收入就有6位数。可是他也坦言，一开始的心态真的很重要。他有点像是投资，他不会是像是你去打工就稳定会获得收入。如果你是比较缺钱的那方面的话，就比较没有那么建议。老板，我来了。 太神啦，乔瑟芬奴，双杀。想培养粉丝就得调整心态，加上很多人常常一打就是一两天不睡觉，也得为身体健康付出代价。可能什么肝啊、眼睛，然后还有一些坏习惯，就什么坐姿不正什么，脊椎对脊椎不好这样子，其实都是比较需要注意一下。 每次走过都是一次收获，还得什么都没得选择。面对部分高人气女实况主来说，开启不同主题的直播，却也吸引居心不良的小模公司设下陷阱。挂羊头卖狗肉的这种小模的这个公司，可能实际上用高薪呢，背后可能问你要不要就是陪吃饭局，或甚至进一步有些这种情色的这种工作。 暑假打游戏、开实况，多半还是偏重娱乐性质。想从中赚钱，甚至成为专职实况主，好好规划，绝对比热忱来得更重要。